嫦娥以前的兔子，你犯了天规被处罚了。兔子，你太偷懒了，快去买夜宵。哦，我是嫦娥，小清新兔子。我总不能直接说我到月球来是想偶遇嫦娥的吧，别人不要把我当坏人了，算了，先换个说法，地球人要有地球人应该有的梦想。我从地球来的，来市场考察，我看看月球上的煤发扫帚是什么样子的，我看能不能在月球上开个煤发店。快点点开在月球上以后，我可以直接进城来月球出差的，你那么就可以在月球上自由自在的尽情的蹦蹦跳跳了。岩佐老板是地球人，能量等级还未达到月球的能量等级，所以呢看不见月球人。如果想在月球开店的话，就需要更多多多多的能量级，现在就需要进行能量升级。能量级别呢？什么能量级？每个事物都有它的能量级的呀。月球的能量级、地球的能量级是不一样的。地球上的平均能量级别是在0.72，而月球上的能量级呢已经达到了1。所以你要看到月球上的人们，你必须要升级。哦，对了，你还要开店呢，开店需要更多的能量级别。知道吧？那我怎么看到你了？这个嘛，是因为我偷吃了嫦娥的月饼，所以被降能量了。所以你看到我了咯？那你说的能量怎么寻找？怎么升级？嫦娥布置了你新任务，你需要帮助岩佐老板获取更多的能量级哦。